圣约灵修，今日读经，哥林多后书一到四章。一个叫保罗的男人决定去死。作者王一牧师。在去大马士革的路上，保罗早就该死。他去迫害基督徒，被基督逮个正着。福音最奇妙的就是，保罗被基督逮捕之后，不但被赦免，还被基督亲自委任为福音驻罗马帝国的无任所大使。在以弗所的骚乱中，保罗看起来也死定了。权臣汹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结果他的罗马公民身份反成了基督拯救他的方式和管道。后来在耶路撒冷的骚乱中，保罗被捕，能活下来也是死马当作活马医。因为骚乱发生在圣殿这一犹太社会的核心地带，结果罗马再一次扮演了一个缓冲角色。而保罗自己也非常清楚，基督留下他的命是为了让他去罗马。这个叫保罗的男人本来非死不可，却没有死，因为基督拣选他，要借着他写下那个时代一系列的 Facebook。 保罗知道自己的本相是罪人中的罪魁，他也知道自己的结局是极重无比永远的荣耀，所以保罗决定为福音去死。保罗的后半生就是天天冒死，直到最终死在罗马的一场大逼迫中。这时不想死的亚拿尼亚和撒菲拉早已断气多年，那位同样迫害教会的希律王被虫咬死也已过去大约20年。然而据保罗在上一封给哥林多教会的信中说，当初亲眼见过基督复活的500壮士还有一大半在世。因为活着是为基督活，死了是为基督死。保罗在哥林多后书中要表达的全部情感莫过于此。基督徒的使命就是在那位死而复活的基督里被预定的命运。保罗的命运是按照他的使命，每个基督徒的命运都是如此。而按着保罗的使命，他绝不能被犹太人杀死，因为他必须被罗马人杀死。所以他传道的前半节，罗马人负责保护他，他传道的后半节，罗马人负责杀死他。按古人的说法，正所谓死得其所，按清教徒的座右铭叫做活得好死得好。保罗的个人情感在哥林多前书的最后几章开始更多流露，到了哥林多后书简直可以称为保罗自传。他从未在其他书卷中这样浓墨重彩、语重心长地叙述他自己的属灵经历、侍奉的历程和心声，甚至到了我心里难过、痛苦、多多的流泪这样直白的地步。除了自传的特征外，这卷书还带着强烈的自辩色彩。保罗似乎在一系列的议题上都极力为自己辩护。第一，关于自己到底爱不爱他们，这真是一个让中国人感到肉麻的话题。但保罗竟然这样说，他写信的目的就是叫你们知道我格外的疼爱你们。第二，关于自己有没有言而无信的问题，保罗的表达更为大胆。他使用了新约中少见的几处发誓的句式，呼求上帝为他的一片真心作证。我呼吁神给我的心做见证，我没有往哥林多去是为要宽容你们。第三，关于对他的使徒身份与恩赐的怀疑问题，保罗更是不依不饶，甚至到了略略自夸的地步。大意是说，既然有些人要自夸，那我更要自夸了。还有一句听起来有点像耍赖的话，我自夸固然无益，但我是不得已的。第四，关于苦难与福音的关系，
这是哥林多后书中保罗自传和自辩的一个重点。其实保罗不是自夸，因为他说，我若必须自夸，就夸那关乎我软弱的事。有人怀疑他，攻击他，恰恰是出于一种律法主义和成功神学的态度，有点像约伯的三个朋友，就是保罗一直遭受迫害和患难，惶惶如丧家之犬。这是否是上帝并不祝福他，而他也可能得罪了主的证明呢？那些被逼迫的人都是自找的，这种论调在今天的教会中也很常见。教会最大的悲哀就是躲避苦难，因为教会看不见苦难的珍贵，失去了对福音的荣耀的热爱。一方面，哥林多教会在前书之后有了悔改，大多数信徒乐意服道；另一方面，对保罗的攻击和反对仍然在小范围内继续，这是保罗写哥林多后书的两个原因。因此，保罗的个人情感不但流露的强烈，而且有看似矛盾或复杂之处。一方面，温柔的心和安慰、鼓励充满了这封信，有点像今天许多辅导者教导的，批评别人一句话，先要说五句肯定和赞扬的话。但另一方面，保罗的讽刺、责备和警告之言也丝毫不减其锋芒。所以，大多数解经家都认为，这封信内容和文法都比较驳杂，情感而非逻辑才是入侵这封信的主线。然而，解经家又发现，你无法从这卷书中获知当年反对保罗的具体人士，不太可能拼凑出一个反对者的阵营或反对者的观点大全。如果读者的兴趣在此，读者将眼卷失望，因为保罗的目的既不是为自己自辩，也不是为自己自夸。保罗的焦点始终是两个，一是为福音本身辩护，换言之，除非他人的言行伤害到福音本身的传扬和教会整体的福祉，否则保罗绝不单单为自己说话。第二个焦点是他所爱的信徒们，保罗低三下气地暴露自己的心声，是因为太在乎他们，而不是太在乎自己。这几点给了我极大的震动、安慰和榜样，因为在过去这几年，尤其在今年，我曾反复在主面前立志，求主帮助我效法加尔文，对攻击教会之人淡壮如狮，对攻击我自己之人沉默如羊，也求主帮助我效法唐从容，一生只为福音辩护，绝不为一个叫王怡的人辩护。这是我今年以来关于侍奉的一个重要祷告，无论未来的岁月如何，都绝不参与主内的论战，绝不回应和反驳一切对我个人的批判、毁谤和攻击，只愿天天冒死，不为自己伸冤，因为上帝所赐的全部恩典绝不能挪为己用。求主恩待我，终其一生都将焦点放在福音与文化、教会与世界的交火线上，努力面前，预备死在福音运动的前线，而把自己的后背放心地交给那位救我不死的主。按理说，如果一个人已经决定去死了，他又何必在乎别人的看法和意见呢？但保罗不是为自己的理想死，也不是为别的目的去死，而是决定为基督、为福音去死。恰恰因为他决定去死，所以他如此在乎，更加在乎哥林多教会的弟兄姊妹们。他甚至扩大了他在乎的范围，把后书对收信者的问候从哥林多神的教会扩展到了亚该亚遍处的圣徒们。我自存没有这样的爱心、忍耐和赤子之心，因为福音得着我这个罪人的程度远远不如得着保罗的程度。但我渴望像保罗一样，一个叫王一的男人决定去死。正因为此，使我格外的爱你们，就是上帝把灵魂交托在我的服侍中的亲爱的弟兄姊妹们。
我实在做不到，但我渴望如此。我常因行善而上智，又因行恶而受阻，但我如此渴望被基督逮捕，渴望我的命运全部取决于我的使命。就像保罗那样充满盼望地走向在世奔跑的终日。